别想了，勇敢干！今天给大家带来的视频是维修 UPS 电源。这个电源里面的电池已经裂开了，因为这个变压器位置温度很高。然后我们后面维修方式给它提升一下电池容量，又给它进行一下优化。这里使用的配件有EC5的接头，然后电量显示器加变压器一体的，有 Type-C 接口，还有风扇和调速器，以及电瓶装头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改装过程。这里看到是可以输出600瓦，然后前面这个是风扇的调速器加开关，这边侧面是电源显示加 USB 和 Type-C 的接口。现在接上负载设备来看一下性能，这2台机器，一台是150
瓦左右的。我们现在可以看到120瓦，这一台的话是170瓦，加上灯泡是25瓦，这里就300多瓦。然后之前使用的这种软线是比较长，但是功耗太